过去也听过不少关于蓝潭啊，不管是凄美的啦，不管是那种比较听起来让人家觉得哦，这个比较有一点那种传奇，传奇的，对对。当然在文学效果不错哈、啊，但是因为希望在理性上能够很清楚的被记录，因为在理性里面我们看到人性，它可以重现，它可以再现，而且它可以源源不绝一直传承下去。好像透过这个水库看见了台湾然后发展这种水资源的 DNA 的族谱，可以看得到。但是他说水库的软体的这东西呢，真的好像把它听进去的人哦，有点模模糊糊的。后来就发现，第一个，因为其实没有去过那边的人并不知道那个水库长的样子；第二呢，没有一个实体哦，光是用说的很难。所以有段时间我就找了我的学生去把日本人时代的那个地图啊，就把它找出来。我就很想啊，我们就试着用电脑的方式，真的要把这个模型盖起来，就是诶，荷兰人时代这个模型长这样，到日本时代呢这个模型变长这样，再到这是什么变长成这样，是用一个动态的模型在所有人看得到。那因为这个方法可以用现在的这种 3D 模拟去做嘛，所以就很努力开始建这个过程。然后在建的时候呢，很多人就很讶异啊，工作不是很好做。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呢，我就约略要找很多人去请教嘛。我不知不觉呢做到一件事啊，这个是我在访问大家拜访上呢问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人。这个人是我嘉义大学的学生，那他自己呢是自来水公司的那个地方的一个小主管，他的先生呢就是盖这个水库的时候的那个工程师。我的学生的家族，他的爸爸，他的阿公，就是捐了一部分地来盖这个水库的人。就他就非常惊讶地告诉我说，这件事情呢从他阿公时代就一直告诉他，可是他们自己人从来没有记住下来。哦，我们突然间很讶异说，原来我现在在做的一些事，当我们把这些东西都串起来，再把这些人的故事加进来，再把我们整个变化的这些技术啦，这些种种，它可能会代表台湾这过去这三四百年来呢，在这边生活，在这边进展开发以后碰到哪些问题，我们又克服哪些问题，我们又想出哪些事情而做得很好，几乎现在没有人去批评，没有人去说蓝潭哪里做不好，是大家都称赞他，大家都羡慕他，代表他里面有一些东西是我们很珍惜。我希望呢，我们可以把这样的故事呢，真正能够完整的论述，成为是一个让人家听到了以后就觉得，对，这是台湾真正我们理想当中希望呈现的一种好的理想的人跟那个自然可以和平共存的这么上百年几百年的一个最好的例子。台湾水的故事就是你和我的故事，让我们用真心把它记载下来。